夫君为救落水的儿子染了重疾，弥留之际，只道贫疾一生，唯愿死后能经营家身。我便拿半副身家为他殉了葬，可头七未过，便被挖坟掏尸止于空中。流言蜚语接到我，容不下他故居有家人，毒杀他后又毁了尸身，儿子不敢面对，杀了他父亲的我只身没北运山货，被匪寇劫杀于半岛，尸身破碎，惨不忍睹。我痛心疾首，缠绵病榻，不过月余便吐血而亡。死后才知晓赘婿夫君假死脱身，已带着我半副身家与京中高中的儿子一家团聚，而我与儿子皆是受他榜眼儿子的设计，未得善终。再一睁眼，我回到了齐景假死脱身之时。这次他要死，我便让他死得透彻，他要一家团聚，我定会让他们相聚地府，整整齐齐。我重生在了夫君假死脱身出殡的前夜，让母亲好好歇歇吧，今夜便由我一人守灵。父亲因我而死便是跪断腿，也是我应受的。眼前12岁的荣战披麻戴孝，双目红肿，即便站在微黄的烛光里，也挡不住少年鲜衣怒马的朝气，全然不是他死时四肢残缺，容貌尽毁，腰腹洞穿的灰败模样。可眼中的愧疚与伤痛不做半点价钱，是我的赘婿夫君齐景，便是为救落水的这儿染上重疾，缠绵病榻数月不见好，最终扔下我们孤儿寡母撒手而去。我忘不掉他弥留之际拉着我手的。他说他一生清苦，入赘荣家，也如寄人篱下，没有半片落叶归属于他。他说他唯愿死后，我能念在夫妻一场，为他陪葬些金银，让他来世做个清贵的读书人。我念及夫妻一场，又深感穷苦出身的他实在不易，便拿半副身家购置珠宝，放上了他的棺椁里。可丧期未过，他被掏坟掘墓，珠宝与尸身皆不翼而飞。我恨到咬牙切齿，便是散尽家财，也要为他寻回尸身。于是拿着救过知府夫人的恩情，求他不遗余力为我追查的结果，可在齐景棺材里的沈夏玉被官府寻到的第2日街头巷尾，便传出了流言。蜚语说他与我成亲之前，在乡下便有了未过门的妻子，说我心悦于他，才与父亲巧取豪夺，将其纳入府中，成了赘婿，生生拆向一对苦命鸳鸯。而他死前2月，有人亲眼见到他与青梅携手郊外抱头痛哭。我定是听到风声，心生嫉妒，才日日为毒药活活灌死了夫君，更在他死后挖坟毁尸，以泄心头之愤。本是流言蜚语，可我儿子荣战受小厮挑拨尽，不顾我的伤痛，拿着药碗来逼问。我问他父亲明明会水，如何能在落水后变成了那副模样？又问星号日为他父亲的汤药，当真是为他救命的吗？我心生怒气，却无法辩驳，便去寻那看诊的大夫。可偌大的医馆竟已人去楼空，再无人为我证清白，荣大失所望，无法面对夺人夫君又害人性命的母亲。只身带着伤队去了漠北，回来的却是血肉模糊的一具死尸。我当场昏厥，缠绵病榻月余，也吐血而亡。死后才知晓，我并非积郁成疾，而是中毒身亡。我可怜的儿子也并非死于流寇，而是齐景那白月光高中榜眼的儿子，痛下的杀手齐景介假死脱身，早带着我的半副身家去了京城，与他做官的儿子一家团聚了。他们怕有朝一日他委身于我，借我银钱养大榜眼的丑事被拆穿，毁了他儿子的名声与前程，便将我们母子灭了口。我死的那日，齐明成身穿喜袍10里红妆，迎娶了太师妖女为妻。齐景与心头爱叶云并肩携手，稳坐高堂，一家人风光无两。而我与儿子立坟郊外，竟成了孤魂野鬼，这也是手握先机，便要他们死无葬身之地。战而荣战回头，面容憔悴，神色暗淡，我一把抓住了他的手，忍着颤抖，滚着热泪道，让我去陪你。父亲最后一程可好？我与他少年夫妻情谊深厚，他骤然离世，犹如剜心掏肺，让我生不如死，便让我陪他最后一程吧。我也想再与他速年少情谊荣战，要宽慰我的话堵在了嘴里，通红的双眸和紧握的手，无一不表达着他的伤心与难过。是孩儿的错，父亲若不是为了救我，也不会这儿。我紧紧捏住他的手，在他抬眸与我对视时，无不坚毅道，可你落水，也是他失足将你推下去的呀。母亲，你他弥留之际与我说过，并不是你的错，只他年纪大了，手脚并不灵活了。本是翻江倒海的浪里白条，却在鱼池里翻了船，这是他的命。荣战眉头微不可见的皱了皱，他自小受外祖影响，单纯良善，易受人蛊惑，却不是愚蠢之人。我不过稍加提醒，他便能生了疑心，毕竟那日的齐景明明手脚利索，迅速将他推到了岸边，却像突然被抽走了活力一般，直坠入了湖底，竟连挣扎也不见多少，实在不像枪水之状。可人已经死了，再去计较那些细枝末节也没有意义。于是说了口气劝我，母亲去陪陪父亲也好，只若身子不许，定要回房休息。即便我点头应了，他还是不放心的跟上了灵堂，大有与我一起陪他最爱的父亲最后一。可我的大事谁也阻止不了。青梅给少爷热壶茶，青梅在我更衣时受我交代，早就备下了蒙汗药，一盏茶下去，荣战眼皮子都抬不起来了。少爷守灵3日，已然心力交瘁，带下去歇息一晚吧。明日他父亲出殡，少不得前后操劳。荣战一走，我便冷下，眸子直勾勾瞪着内里装满珍宝的棺材，冷笑道，夫君所愿。荣堂定不遗余力的成全青梅，守着院子。周瑶用蜜蜡将棺材封死，假死脱身。今生他不以死赎罪，便别想脱身更深路中抹不开的夜，除了重名，
便是棺材里没了可换的，气急的抓挠踢打棺材板的声音，救我，救我夫人，救我这儿，救我难受，我好难受，声嘶力竭。齐景的呼喊，绝望又起立，我捧着茶碗静静听着，却不为所动。周护卫，你可听到什么声音了？周护卫凛冽的眸子不落分毫，情绪轻轻摇了摇头，淡淡回道，不曾听到任何声音。我笑得开心，又端起一碗暖和的血液，轻轻搅拌。你可觉得夫人残忍？周护卫抬眸与我对视，眼底一片淡漠。荣老爷从死人堆里将我捡回来时说过，周瑶的命是小姐的小姐，只要想做，周瑶便不遗余力为小姐效力，至于残忍不残忍，与我无关。我点点头，很是欣慰，很好，负我者，我便让他不得好死，今夜过后你再帮我做件事。踢打之声越来越大，里面的人甚至一下又一下，用头顶起了棺材盖，我不堪其扰，走了过去，拍了拍棺材，顶在里面安静了以后，才附在棺材上，笑着说道，省省力气吧，你想死，我已然成全你了，你就不该不识好歹。出尔反尔又求生，里面的人似乎明白了过来，开始喘着粗气苦苦哀求，夫人莫要听人挑拨离间，我只是昏死了过去，不是装死你，快放我出去。善儿若知晓自己父亲还活着，该多高兴啊。往后我们一家三人还能再欢聚一堂，是老天看眼，也是我们的幸事，都这个时候了，他还在欺骗。父亲当初从路边将其捡回来时，说他老实敦厚，待他更是掏心掏肺，没有半点防备。可我上辈子的惨死，证明了他不仅精于算计，还蛇蝎心肠，根本死不足惜。在他滔滔不绝勾画余生幸福蓝图时，我没忍住，竟哈哈大笑了起来，笑够了，才撑着肚子抹着眼泪说道，你的假死药应该没断了听力吧？我这儿跪在你身前，声声泣血，悔不当初，恨不能重病而死的人是他时，你动容了吗？你没有，便是他带着深埋于心底的愧疚，一世难安，也阻挡不了自私的你，为了一家团聚，把我们当踏脚石的决心，你既无情，便不该奢望我还有意。目光一沉，我只剩森然的杀气，从你选择他们无视我与丈儿死活开始，你就不是他父亲了，安心的去吧，你要的一家团聚，我会成全的。踢打咒骂，歇斯底里不绝于耳。我不怒反了，敲着二郎腿，哼着小曲，听着他渐渐力竭，归于沉寂。死了好啊，死了都清静，可你一个人在下面，未免太孤单了，我会一一送他们下去陪你的。第一声鸡鸣起时，棺材里便彻底没了动静。2针下去，确定齐景死透了，我才招了招手，将棺材里外重新收拾了一番，然后顶着一脸抹灰的憔悴，操持着出殡白帆，拉了半条街，黄纸撒的遍地都是，可都不解我的哭声凄惨。被青梅搀扶着我字字句句皆是，不舍得请你，你我少时相遇，家境贫寒，大旱至颗粒无收，饥寒交迫你昏死路边。我父亲宅心，然后为吃10次棉衣，给银钱送归乡，可你知恩善报，半途折返，要为我荣家当牛做马还恩情，你愿为赘婿一位怀恩二枚倾慕我，喜你敦厚良善，重你知恩图报，愿与你共结连理，携手余生。婚后一子，夫妻和睦不忧，一时和乐美满，却天降不幸断我手足，戳我心肺生生，要我半条命去。我的父女为何呀？如此薄情弃我而去半条街的人闻声落泪，惋惜于商户荣家四处行善，却不得好果，唯有我儿荣战面色惨白，怔怔失神。毕竟他父亲抱着他话，往事时说过，父亲救了母亲性命，母亲爱他，知书达理，才将他留在了府中。他其实念念不忘的还是他的故乡，他说故乡的云菊开得最美，他一生所念便是那抹柔弱的粉白。荣战对我这个母亲的霸道颇有微词，感念父亲不义，与他更是亲近几分。原来他说谎了，被救的是他占了便宜，还不甘心的也是他。荣战来到我的身侧，紧紧扶着我，心生愧疚，母亲节挨这儿，往后好好孝敬母亲。躲在人后的叶云见我将齐景吃软饭的事迹细数，人前满面愤怒，眼神淬毒，恨不能撕烂我的嘴，我已怕掩嘴暗自偷笑，这就受不了了吗？往后有你受的，你儿子计划周全又如何？可曾料到你们处心积虑能捞到的，当真是星号时齐景出殡后的那夜天降大雨是我的运气。我按下激动，装作自噩梦中醒来，冲上了荣战，院里惊呼道，这儿，你父亲来了，你父亲来了。枯坐房中垂眸沉思的他失魂落魄，原是已从受重刑拷打的小厮嘴里知晓，他父齐景上我荣家便是为了他心爱女人母子衣食无忧，不受他喜爱的我们母子皆是他们一家富贵家身，鸡犬升天的踏脚石，甚至被他下过无数死手。只万幸荣战躲过了天花，我也从坏了马车的暴雪中被路人所救吃绝户，他齐景9尺男儿便是如此无耻下作践我，直至此时还被蒙在鼓里，心心念念仍是他满口谎言与欺骗的恶毒父亲某种生物声音嘶哑，母亲，母亲，父亲不在了，没关系，有这儿在这儿不会容许任何人欺负母亲，是吗？我勾起唇角，带着3分漫不经心的笑意，你可别让我失望啊。母亲的心早都被伤透了，母亲从前这儿少不更事，不知母亲独撑家业的辛苦形状放肆，言语过激，让母亲伤了心，丈儿给母亲磕头认错可好？我端端站在他身前，凛然接受了他结结实实的磕头跪拜，不论前世今生我生他养他一场，他没有坚定的选择信任我，义无反顾的站在我身边，反而成了旁人的刀，4次扎我心肺，便是他欠了我的。若非我处心积虑让周瑶在我们送葬之时关起院门，活活拧断了荣战身边小厮的胳膊，逼问出了全部的真相，
他只怕生生世世都不晓得他父亲的为人与我的委屈与愤恨。前世的惨死证明了，被养在暖室的花朵精不起风雨，未经世事的荣战，更不是那一家蛇蝎的对手。为他保命也好，为我们母子前程与安稳也罢，他必须迅速成长起来，直面人生的风雨。可是你父亲死前交代了你什么，竟知晓了母亲的艰辛。我将人扶起，含笑对峙，将他眼底的苦涩，面上难以言状的委屈，皆看在了眼里。因他父亲所买小厮的背后挑拨，他怪我守身太常阻了齐景自由，又对他约束太多。可此时齐景却不曾落一个院子，反而安慰荣战。我如此之态，不过是太在意他们罢了。齐景潺潺如溪水的温柔和包容，与我的雷厉风行的强势和果决对比分明，更让荣战认定我野蛮跋扈，是没被惯坏了的粗俗无礼之人，也愈加同情他的父亲看我脸色行事的弱小无助。如今真相摆在眼前，他曾经为父亲求银钱和回乡祭祖时的理直气壮，曾经为给齐景多要100两银子时梗着脖子的凶狠，曾经指责我对他父亲压迫之强不弱于太后与内奸的过激言语，接下耳光，打得他失魂落魄，狼狈不堪，便当作是他交代了我吧。只缘分有深浅，父亲不在了，便不在了。母亲当看他点，才是夜晚寒凉。母亲早些歇息才是好听的话，没人比齐景说的多，看我半个字都不会信了。幡然悔悟，临渊回头，更该拿出个态度来勾唇浅笑。我仰头直视着他的如扛大山的沉重，故作难过道，可我梦见你父亲一身湿透，站在我床前，跟我说他的房子漏水了。而今夜大雨，可是你父亲坟冢有漏水之处，扰了他的安宁。这儿我要去看看母亲，别去。我回身怔怔看着他，他眼神艰涩，见我疑惑，还是扯出来了僵硬的3分笑意。母亲几日操劳，已万分疲惫，与大路滑。母亲不宜冒险前去这儿，去是雨天路滑吗？是他也觉得他那道貌岸然的父亲配不上我的深情吧。我眼下讥讽淡淡咧了咧嘴角战而去也好，只多带上几个家丁，还有周护卫母亲才放心。荣战忍着喉头梗塞，帮我理了理鬓角发丝干哑道，好多听母亲的，就不该让母亲失望啊。荣战母亲对你的考验才刚刚开始呢。荣战在他父亲坟上，终于见到了齐景口中念念不忘的云菊，开在了他父亲所爱之人的手帕上。苦寒江边从不曾开过菊花，被齐景念念不忘的是那个从菊园来的女人。小厮的供词远不如亲眼所见来的震撼。荣战看见那女人的脸，与他父亲书房画里的一模一样时，瞬间被惊在了当场，甚至立在原处忘了出声。他眼睁睁看着那个女人抱着他父亲的身子咒骂着我。叶云按照与齐景的约定，带着女儿挖坟掘墓，满心欢喜，要与心上人带着不劳而获的财物共续前缘，远赴京城一家团聚。坟墓凿开，陪葬颇丰，纸里面的人却死透了，便是他如何敲打呼唤回应他的，也只有满天的惊雷。他慌了，不顾雷霆大雨，为那具死尸为药施针拍打呼唤，拿年少情谊与一双子女，求他睁眼看看，纸人死灯灭，回应他的只有我隔岸观火的冷笑容。战木然看他拽着齐景胸襟，歇斯底里要交代那顺着胸口流上去的雨水，化了满胸的药粉，瞬间便将尸身腐蚀成了血肉模糊令人作呕的烂肉。他顿时清醒，冲过去一脚将其踢飞。见人毁我父亲尸身，你找死！毁尸灭迹也好，栽赃嫁祸也罢，接受我的刻意而为，让周瑶抹在齐景肉身上的尸骨粉，为的便是今日大雨，让齐景在他最爱的人手中死无葬身之地。齐景的腐肉血沫沾满了连连摇头的叶云，双手看着自己染药的掌心开始溃烂没落，惊恐止不住浑身战栗。毕竟那是骨粉，是他那位齐景假死脱身的相好宅镇的独门暗器，他生了疑心，却不敢声张，只怕说的越多，暴露的越多，便连齐景的死，那人的算计和他儿子的身世，皆要暴露人前。为了儿子前程，为了那人性命，他不敢开口。一对爱人血肉交融，生死不离，终于得了满满。只众目睽睽之下亵渎死尸，偷盗殉葬品，他燕云再没了退路。本朝对盗墓者的惩罚尤其严厉，轻者割耳流放，重者罪连9族。叶云自是知晓，在人前不断喊冤，被反应过来的荣战咬着恨意，狠狠落了几耳光，打断了他满口的谎言。别说你无辜，这瓢泼大雨，你一柔弱女子竟不知畏惧。如此凑巧来了坟岗，又恰好到了我父亲坟冢之前，还凑巧打开坟墓，掏了尸，拿了宝，这么多的凑巧，你信吗？他无可辩驳，只捂胸垂泪，直到他女儿跪在荣战跟前，柔弱开口，我母亲病重，神志不清，才行为失当，但当真与我们无关。叶云心领神会，便开始发疯发狂抽打自己，以头撞石，佯装起了痴傻。荣战毫不动容，甚至冷笑着俯下身去，钳着叶云满是血污的下颌狠狠道，你猜我信不信骗子？你们都是骗子。继而狠狠一脚落在他身上，生生踩断他的肋骨后，才让人将其按压在地，被其紧捧在心窝子的娇口吐鲜血，一身污泥，毫不狼狈。饶是冷酷无情的周瑶，也不免倒吸了口凉气。少爷便像疯了一般，招招式式皆用尽了全力，带着十足的狠劲儿，恨不能将那女人掐死在他父亲。我冷冷一笑，他掏坟掘墓要带走。齐景的行径不正好验证了那小厮嘴里的话吗？便是最后几分怀疑与温情也散了干净，被最亲最爱的人背叛与欺骗，他如何能不恨挨打而已。比起盗墓的刑罚，当真不值一提。
我不将陪葬品掏出来，从来不是我大方，而是让他们落个自投罗网，死无葬身之地的结局。那满包珠宝是齐景要带上京城为齐明城打点前程的，可最终一个铜板也带不走了，还落得个死无全尸的下场，甚至要将他心爱的儿子从云端拽上地狱。我们不是盗墓贼，东西都给你们，求你们放我娘，求你了。荣战看着他父亲那暴尸荒焦裹满肮脏的残破尸身，悲愤交加，连身子也在肉眼可见的颤抖，亵渎我父亲的尸身，偷盗我殉葬之珠宝，我肯饶你们，官府也饶不过你们，便是他们齐声喊冤，也挡不住众人的亲眼所见。不巧，齐景手中护心镜和口中的拇指大的东珠皆没了踪影，这两样都不是顶顶贵重的东西，可却是我朝达官富户陪葬品里必不可少的物件。荣战满心愤恨，只恨不能拉他父亲寄予厚望的齐明城下马以泄心头之分的说吧，同伙还有谁？为何毁我父亲尸身？又为何独独只拿那两样物件？你们要送给你，谁又是受了谁的指派？说啊！他说穆星红犹如凶手，可那柔弱母女便是口吐鲜血也咬死不曾见过那两样物件。荣战冷笑着，睥睨着那二人，这满棺材的物件随便一样都比那两样值钱。你不会以为我荣家舍不得这点物件吧？也就是你这等眼皮子浅的人分不清好赖，便是偷拿，也不知哪个贵重叶云被打狠了，大口吐血，说不出辩驳的话来。可他的女儿如他母亲一般生的娇俏柔弱，我见犹怜，跪在乱石子上一遍遍磕头求饶恕，便是额头血流如注，也不曾停下。荣战本不想理会，可那女子尤其擅长拿捏人心，知道这位哥哥，求你高抬贵手，饶了我们吧。我若有父亲，家人可以靠，也不至于拉不住母亲发疯。我父亲向来疼爱我，若是知晓我卑贱如蝼蚁，为母亲四处磕头求生路，还不知道该如何痛心疾首。为人子女的便是如何，也不能让父亲死不瞑目才是。我那满腹柔肠不中用的儿子，本要不死不休，为母亲出口恶气。可他一番言语，便让荣战念着那女子与他一脉相承，不忍其父亲见他们手足相残，死不瞑目，就对那女子软了，手段紧攥拳头。他生生忍住满腔恨意，脸眸转身逃也一般的疾步离开。他不知道他一时的手软，差点让我们的复仇失了先机。撑着伞，站在巨大的榕树下，我失望的摇了摇头。青梅去知府老爷那里传句话，我这儿年少不曾经事，手段上到底青涩了些，既让我亡夫不得安宁，我该让他们尝尝苦头的青梅领命而去，等待那对母女的便是18般酷刑的万劫不复。而我衣袖里的护心镜被我把玩过后，便扔上路边湍急的大河里，瞬间便没了踪迹。护心镜早被我从棺材里拿了出来，我从来就是要他们死的泼脏水，又如何重活一世，对待那血海深仇的星号，莫非还要讲道义吗？只不过我那寄予厚望的儿子终究让我失望了。廊下风凉荣战回来的时候，裹着一身寒意，眼底稚嫩的光芒尽数熄灭，取而代之的是被风雨打过后的颓废和沧桑。他对我有愧，不敢与我直视，只温声道：母亲，天气凉了，你不该在廊下吹冷风的。我淡淡一笑，瞥了一眼他紧攥的拳头，顺手理了理他的衣襟。那对贼人不肯认罪，才让我儿愁眉不展。他定看着我，眼中情绪翻涌，嗫嚅半天，还是垂眸低声道：儿子无用。我手一顿直视他，冷声回道：你怎会无用？你有用的很，便是你父亲对我的背叛皆摆在了你的眼前，你也敢自作主张将我瞒得那样紧，便是那对母女落到了你的手上，你也要背刺我，给那小星号网开一面。他诧异抬眸，皆是震惊。我没有我不会母亲，你怎知我怎知？能落到你手上的东西，你以为是天上掉下来的吗？我若如你一般菩萨心肠又蠢笨至极，你我母子二人便是别人砧板上的鱼肉了。失望至极，我便侧过身去，冷脸问道：我且问你，你落水是不是齐景推的？他犹豫半晌，才弱弱低头应了：是外祖给你的玉，你也给他保管了，对不对？他又点了点头。我咬着牙，卯足劲儿狠狠两耳光，打得他偏过头，却不敢与我对视。你可知你祖父拿性命换来的玉，被他拿去给他的儿子，求得了大好前程啊！若非你祖父为太师挡过刀，何至于早早撒手人寰，扔下你我母子二人，沦为旁人下饭之菜？你轻贱的不只是你外祖的爱你的心，也轻贱了他拿命为你换来的前程与安宁。我仇恨翻涌，忍着痛心与不舍，狠狠道：便是你都见到了那女子，知晓他们将我们母子算计成了何种模样，你还是舍不得动手，甚至念着手足之情，不忍心重罚，是也不是他无可辩驳。我冷笑着看向他，你可知那女子名叫齐念叶荣战，满目惊恐，面上的血色瞬间褪尽。念叶呀，齐景念念不忘的只有他母亲叶云啊。在你转身而去时，他便吞下耳坠，要让他京城里的兄长将我们母子碎尸万段书信扔在他面前，他才在那恶毒言语中窥得全貌，顿时大惊失色，惶恐万分。荣战你的善良，你柔软的耳根子，早晚会要了我们母子的命。荣战踉跄一步，瘦削的身子宛若落叶风吹遍倒我，用力闭了闭眼，痛定思痛后下定了决心。你自小聪慧，被你外祖当成少东家培养，可后来你父亲纵你惯，你口口声声为你好生生养坏了那只被他从崖顶扔下的鹰，已振翅9天，满眼杀机，只等恰当的时机将你我嚼碎果腹，可被护在羽翼下的你，便是递上你嘴里的活物，你竟都下不了口。
知你性子绵软，总想着与人为善，可我荣家为我们孤儿寡母了，若无手段与心性，莫说外面的产业，便是你我的性命，恐也难以护住了。若你当真立不起来，母亲便也不指望你什么了。在他嗫嚅着说不出话时，我便将小库房的钥匙放在了茶桌上外。这组留下的产业，便是一半也足够你几时衣食无忧，母子一场给你衣食无忧，许你往后安宁，便尽到了我的责任。今日起，母亲便与你分道扬镳，自求公道了。直到这时，我的决绝与不留情面，才让他恍然大悟。那对母子以及小厮的口供和昨夜的当场捉赃，这是我对他的考验，他明知真相如何清楚，我如何被人玩弄鼓掌欺骗多年，可他对谋算了。母子性命与家业的仇敌依然优柔寡断，满腹柔肠容战，神情颤动，愣愣地看着我，一脸血色，退为灰败，直至跪在了我身前，低头认错了母亲，我错了，儿子不该妇人之仁，让母亲失望了。我没有听扔下他熏染异物的香草，转身入了房间，错了，便让我看到你悔改的诚意。那包熏香可是他好父亲求来的，捧着熏香做声陈礼。他走着容战，一身慈爱，善儿读书辛苦，夙兴夜寐，尤其劳神。你母亲虽严苛了些，但也是为了你好为父，生意上帮不上忙，功课上也使不出力，便花好大代价。我儿求来安神熏香，用其熏过的衣物日日穿在身上，也有安神之效，为父能为你做的，只有如此罢了。彼时的我捧着暖炉站在一侧，目光含笑看着他们，父子和睦，犹如至交好友，颇为熨帖。可不曾想过，那熏香里却是带着毒的。前世荣战死后，我日日抱着他的衣物，睹物思人，便沾染了毒气，才吐血而亡。荣战不是星号，我扔给了他，便知晓去查问过药铺掌柜后，他仍不相信，冲去柴房，将折断手脚皮开肉绽的小厮施以重刑，逼出了惨无人道的真相。虎毒不饲子可其景，却对我们唯一的儿子下了无数次手容战，同情旁人，没有独属于自己的父亲，可他尚且不如旁人呢。前世他因耳根子软，对我生意毁了自己，也让我五脏俱焚，痛到崩溃。今生报仇雪恨，势在必行，扶不起立不住的阿斗，我也不会勉强自己，以他为命。捧着暖手，我站在漆黑的夜里，龙战带着一身决绝来了我的身后，扑通一声直直跪了下去。母亲，我知错了，从前是我愚蠢与母亲离心，如今我才知晓，当真可笑至极。求母亲再给这儿一次机会。我们慢慢转过身去，定定看着他半晌，在他通红耀双眼中看到了真切的悔意，才开口道别。怪母亲心狠，我为女子行事太多不方便，你若心性不够，左右摇摆不定，早晚会毁了自己。前世若非他心肠柔弱，不听劝阻，偏要从匪徒窝里救那做诱饵的弱女子，也不至于死无全尸。泪周瑶被断右手青梅，亦被一剑洞穿。母亲盼着你与你祖父一般有柔肠也有手段，可撑起荣家产业，也能撑住我们母子支离破碎的人生。最重要的是，不能沦为别人刀下亡魂。迎战万分坚毅，抬起头来，在我的指示里，自衣袖里掏出了他父亲嘴里的那枚东珠，摊在掌心，眸光一沉，儿子定不会再让母亲失望。我终于舒了口气，沾起圆润的珠子，对月关上喃喃道，我们母子当好好的才是指这东西不该在你手上，我们母子并行去了，牢狱要会那对手断了得的母女。叶云满身血痕，溃烂的掌心引起高热，满面通红，气若游丝，被他女儿揽在怀里看顾，躲在带着厚厚纱幔的眉毛后面。我朝身后的荣战点了点头，便勾了勾唇角，满眼嫌恶的瞥了地上母女一眼，冷声道，既是犯人，就该分开审问着，关在一起，若是串了供，该如何是好？收了荣战银锭子的狱卒如何？不知我荣家在宁城的地位，是知府，大老爷也对我一介商户女客客气气的，他们又如何敢轻易怠慢？挥了挥手，便冲上去几个小卒子，不顾那对母女的拉扯爱好，生生将那齐念叶拖走了，身后再无旁人。我还在燕云翠读的双眸里卸下帽子，阴恻恻俯视着他的狼狈，笑道，怎么样，他完完全属于你了，开心吗？他多爱齐景吗？不见得。若当真爱齐景又如何会发生那样的事情？只他嫉妒心作祟，便是不爱也要占有，让齐景沦为他母子的马前卒。剑云从我冰冷的眼底里看懂了我的算计，神情破碎，不装娇弱凶狠的往我身上扑，却被我冷冷一脚直踹胸口。婉儿断你骨头，便是让你无力还击的，否则你以为我与你单独见面是巴巴来送死的吗？他捂着如被震碎脏腑的胸腹，痛到一张明媚的脸皱成了一团星号。你个星号，早知如此，我就该买通稳婆。你生产之时，将你生生拖死，撵着他那只受伤的手，迎着他吃痛的惊呼与咒骂，我好不痛快，却不忘趁机将掌心的东珠狠狠塞上了他嘴里，贪得无厌。我便再送你一剑，捂住那张屡屡对我吐信子的嘴，逼着他硬生生咽下东珠时，我才又道，我产后让齐景给我喂了绝子药的是你吧？让他骗我入庙祈福，却差点死于暴雪的也是你吧？想我死无葬身之地，白白占我家业，你配吗？他挣扎，他踢打他，咒骂他，甚至在掐我胳膊时，生生折断了自己的指甲，鲜红的血沾染上我的衣裙，让我想起前世里荣战染满污血的残破身躯，恨意涌起，我的手不由自主向了他白嫩细长的脖子虎口，收紧他像条濒死的鱼，挣扎得越发用力，再用力。母亲，
我回过神来，望着荣战满是担忧的神色，我慢慢松开了手，我母亲累了，我们该回了看。给眼身后伏在地上大咳不止的女人，我突然全身泄力，将手缓缓放在荣战伸来的手臂上，勉强站起了身子。母亲，还有我。我含泪应道，是呢，这辈子你不一样了，我还有你。临出牢门时，微一侧目，便见那施了荣战庇护的齐念叶已被五花大绑灭，临着和他母亲一样的逼供刑法。他迎着一汪泪水咬着唇，柔弱无助地看向与他一般大的荣战，企图拿他蒲柳之姿的柔弱换得完的怜悯，可他不晓得，小厮被断了一指，才指出这可怜的人心肠歹毒得很。他早与叶云谋划好了待他们离开宁城之后，真要我在无可辩驳的流言蜚语中脱不了身，甚至为离间我们母子关系，3年便安置了个亡命徒在我院里做门卫，要趁我身心去皮之时下药，毁我清白。可何西饶是他如何狡猾，终究是输了。昨夜被他用耳坠收买的狱卒要传入京中的书信，被我拦了下来，而他兄长能收到的便是荣战亲手仿出的平安信。许是不够用力吧，我瞧着他并无惧色呢。我院里的守门卫还是荣战亲自打残后发卖出去的，而去往京城的求助信字，字字句句皆是他对我们母子的恶恨。荣战的心软被利用后再无半分联系，大的不行，小的嘴松，想来更容易撬动一些，总归是盗墓贼，重罚是跑不了了。那丢失了的东西与背后主谋该长出来，才是狱卒心领神会。转身而去不多时，撕心裂肺的喊叫声便传了出来。一墙之隔的叶云终于撑起了身子，跪在门前对我苦苦哀求，别打了求你们，他还只是个孩子，都是我的错，要打要杀随便你，求你放了我女儿吧。我摇摇头，用嘴型比了2个字，休想。他开始疯狂撞门，歇斯底里，大呼小叫，无人指使我们只是路过见坟炸开去看了一眼罢了，你们不要冤枉了好人啊，屈打成招，你们不得好死。他以为只要他咬死自己是冤枉的，只等到那做了京官的儿子收到消息便和沉冤的血还能反将我一军，既能保住一双儿女的清白出身，也能让我在阴沟里翻船。可发消息是传不出宁城了，他叫声越大嘴巴越硬，他那不堪一击的女儿受的刑罚便越多。3轮回以后，那柔弱不堪的女儿便昏死了过去。爱细皮嫩肉，未经风雨，只怕是不行了。岳云痛到窒息，终是一口血吐出，直挺挺倒了下去。前世让我眼睁睁见我儿身死人残的痛中，也让做母亲的他尝到了滋味还不够呢。白发人送黑发人的崩溃，他也该经历一番才是。我叹了口气，在狱卒面前装起了好人。他始终不肯说出受何人指使，又是出于何种目的毁我夫君尸身，累他九泉之下不得安宁，我着实愧对夫君，不知如何给他交代。那狱头忙走过来，殷勤道，盗墓罪他是跑不掉了，至于出于何种目的，我们定会不遗余力为夫人求出个结果的。我点点头，荣战忙塞了银锭子，过去辛苦了，请诸位喝酒，指那女子似是高热不退，只怕没问出结果，人便不成了罢了。安排个牢医为他看看吧。这一看不得了，死人嘴里的东珠竟被他吞上了肚子，这是盗墓贼惯用的手段，所谓的冤枉，所谓的路过，所谓的清白，皆比不过赤裸裸的罪证。我闲坐树下，与我儿子对着账簿，证据确凿，割耳流放不可避免。荣战笑吟吟的为我披上披风，将暖炉塞上我怀里，3日后行场面血腥，母亲便不要去看了。我点点头，养精蓄锐，不日入京啊，那才是你真正的敌人。我骗了荣，站在他忙着交代府内外事宜时，我还是去了刑场，观看了一番惯性之人，密密麻麻议论之声不绝于耳。看似弱不禁风，竟然盗墓贼盗墓便罢了，还毁人尸身，简直惨无人道。那尸体嘴里含过的珠子，他都敢塞上，嘴里早就百无禁忌了，可憎可恶，可怕可恼。叶云含泪大叫，几近崩溃，胡说，你们胡说，我没做过，是他们冤枉我，我儿子是圣上亲旨的京城高官，你们的含血喷人，对我们母女施以重刑，待我儿子知晓，你们都要死。为官老者拍着受惊的胸脯，连连摆手，张口闭口要人命，当真恐怖如斯，老朽怕了。电云不绝于耳的咒骂被当作失心疯，沦为旁人指点咒骂的笑柄。他女儿缩成一团，为了那把行刑的尖刀步步逼近，终于才像个未经世事的胆小少女般瑟瑟发抖。黄白之物窜了一裤子，明媚少女被割耳落子时，尖叫之声便是隔了几条街也能听见呐。做母亲的目睹皮肉分离，血流满脸，颜面尽失，遭人嫌弃。当真如掏心挖肺，拍着胸脯咒骂苍天，怨恨荣家便是齐景与齐明成，皆被他一并怨恨上了。难怪割耳落子的女子便已打上了最牛的标记，前程与名声皆不属于他了，便是沉冤的血也没了好前程，甚至会被旁人指点嘲笑，无处立足。我刻意通融一番，便是要叶云眼睁睁见着亲人受罪，却除了痛心疾首毫无办法的。就像荣战目睹看门狗将昏死过去的我搂在怀里，恨到吐血，却不敢直面。我踩着深夜的风霜，只身入了漠北，给我带来的痛与恨一般无可缓解。我与他隔空对视，他毁天灭地的恨意却在我毫不在意的浅笑里化为了崩溃大哭。我勾勾唇角，用口型祝他一路顺风。那两人情形后被草绳串手流放岭南时，我才起了身。
余光瞥见人群里沉着眸子的神医翟震，等嗤一声扫了扫裙摆，明日便将消息传给京城里的那位吧。该来的人来了，我们也该一鼓作气，才是传信的人比我先出发。示意当我们乘的船走了3日，便被人盯上了目，金鱼儿上钩了。我点点头，你第一次单独行事，定要万分谨慎。那人知晓我们北上京城，便是冲着他的前程与性命去的，他容不下，也等不到，就要先下手为强，先派人南去救他的母亲。妹妹一边要将我与荣战绞杀在半岛，可他到底失算了当，他将全部精力用于堵我拦我杀我时，他的母亲与妹妹早就水深火热了。叶云的相好翟震翟，神医已不顾一切去救他孩儿的母亲了，可荣战早已守候多时时，不是他用毒如神将吃茶的官兵一一放倒，终究未逃过我们的人的围追堵截。他受了一箭昏死后被活捉，可被他救的母女却没了踪影。荣战追上我的那日，我已中毒染病，昏沉多日，委顿于船舱，好几日不曾起过身。他爱母心切，急急求来女医为我问诊，一炷香，为了汤药，才许船只动了身。可不过半日，我们的船便在湍急的江水中起了火，会水的随行皆跳江逃生了，剩下船肚子里沉睡的我与荣战难以脱困，葬于火海。江边的人说，把船舱里的人逃无可逃，拿着物件将床板拍得震天响，挣扎嚎叫，活生生被烧死，好不凄惨。人参的尸骨引入了江海，成了网星号信号。可惜火势太大，火水湍急，封死的船舱里救人实在比登天还难。齐明诚带着冷笑，在繁华街道的茶楼临窗而坐，他们本就是要死的人，不过说提前几日罢了，只要他们死了，查无可查，便能让我官复原职。南下的人还没传回信来喂，和活生生的人却没了踪迹。他们入了京，我便有的是办法为他们洗清冤屈。身边的人没有回话，他气怒的一垂眸，便瞧见端端站在对街马路边的我与荣战，笋斑林里的眸子与我隔空对视，在我含笑转身拉着荣战离去时，瞬间落满震惊与恐惧，急急切切追随而来，却只看见我们上了一辆再普通不过的马车，而那马夫的背影竟与翟震一模一样。他多么慌张，不顾一态狂奔而来，却只看到马车哒哒离去的背影。护卫回禀我，与荣战频繁出入大理寺，不知所为何事，他吓坏了吧？是啊，他如何能不恐惧让齐景假死脱身的是他，要火烧船舱的也是他，而这一切翟震尽数知晓，难怪被劫的人没了踪迹。原来是他向我投了诚，银钱上的合作便是如此单薄，谁给的多，谁便能买去一片忠心。他急了，母亲该收网了，莫要轻敌。他如今只是年纪轻资历尚浅，若是给他3-5年成长，便是我们母子也未必是他的对手。半夜，京郊一小院突然现了纵火贼，火把刚刚落在，便被埋伏好的大理寺众人当场拿下。荣战与我对视一眼，笑意藏在了眼底。大理寺拷问犯人的方式自然千奇百怪，样样狠厉，磨磨的人生不如死。不过2日，齐明诚买凶杀人的行迹便被抖落出来，天子脚下杀人灭口落，下10岁便罪不可赦。只是他狡兔3窟，便是大理寺倾巢而出，也未能找到藏身之处。那日，沈太师才略带歉意的请我们入了府，冠冕堂皇的话说得尤其好听。老夫若知晓齐明诚是如此宵小之辈，定会严明圣上，将其严惩不贷。荣战抱拳一礼，回得端正态，拜师，一时受人诓骗罢了。所谓不知者无罪，太师言重了。我含笑看着，眼底却一片冰冷，只因夜于母女行刑前日，我便传信京师，字字诚恳，将齐明诚母亲妹妹盗墓行径如实相告，并顺嘴提了一句，我府中的信物与一块上好砚台皆被小厮偷走，若有人拿着信物袭恩图报，是万万信不得的。可我没有收到回信，那时我便知晓了，便是救命真也，不及前途璀璨的少年榜眼，前途耀眼。太师府已将妖女许配于他，早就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了。他不会为我们做主，更不会选择断了女儿的名声与前程。好在那对母女的求救信被火拦在宁城，否则难保太师维护榜眼郎将我荣家置于万劫不复之地，没了依靠与指望，我只好引蛇出洞，将翟震扭送上京，要断了齐明诚的退路。可惜翟震不肯连累自己的亲生子，宁愿咬毒自尽，也不肯透露一个字。终究榜眼母亲与妹妹犯了盗墓罪的消息传上了京城环，还是让他被言官弹劾，逼着在家养病。而我们故意出现在齐明诚跟前，让他疑心翟震势必斩草除根，他的狠辣与果决，前世我便见识到了，所以笃定万无一失。这儿可瞧见了，若说我们不管不顾扑上太师府里喊冤等待我们的，只怕是永远的销声匿迹。荣战冷哼一声，丈夫当初就不该救他。我摇摇头望着他道，若无救他之恩，我珊瑚荣家要在宁城里被知府卖情面是万万做不到的。人性复杂，远非你所想象，你要学的还很多呀。不过后无妨，待他落了网，我们便有的是时间慢慢学。寒冬腊月起了大雪，我却想念起了宁城的桂花糕。母亲，我去吧，风声雪大，就让儿子尽点心意吧。看着眼前长身玉立的荣战，我心中愈贴感动万分，我儿也该独挡风雨，才是母亲等你回来。他吃了一礼，扬长而去。鹅毛大雪随风扑面，我心却前所未有的滚烫。荣战终究不是前世懦弱之态，直面风雨，毫无畏惧，
要科考入仕，为我争个大好前程容，人家有了指望，我便也能松垮余生，求个快活安乐。可半个时辰以后，小厮连滚带爬赶来，就是告诉我荣战被齐明诚挟持而去，不知到了何处。我攥紧掌心，转身便去了大理寺，让他们求了救雪大陆，划我抱着暖炉，站在窗前看雪落。红梅看我大步而来，母亲儿子回来了，紧攥的手骤然松开，才发现我后背不知何时早已湿透。他带着松间的清冷直看向我母亲，可知如何？我瞧着他眼底的兴奋与嘴角洋溢的笑意，便知他定然出了口恶气。如何用他父亲的毒针废了他的手脚？如今人被大理寺押入了大牢堵，蛇已去，真好，别来无恙。齐景的好儿子，他骤然转身，风流之姿尽数败落。如今蓬头垢面，身着囚服，已与乞丐无异，尤其内中的剧毒的四肢，已成干枯之太皮，一下骨头可见形状。没想到来看我的竟是你们母子，倒也不意外，痛打落水狗。若是我不仅会去看你们，还会上下疏通，好好关照你们一番。我抬了抬眉尾，淡淡应道，像我关照你母亲妹妹那般吗？他呼吸一滞，狠狠瞪着我，只可惜那坏死的手脚，除了配个拳师，再无半点用处。你是不是还在疑惑被翟振杰走的人被他藏在了何处？就是到现在还恨透了他的背叛与出卖。他眉头皱了皱，脸上很难看。荣战迈了一步，冷冷的那日船舱大火，你看得尽兴，可是我告诉你，船舱里的人是你母亲与妹妹，你还会痛快吗？袁明成的淡然瞬间被撕裂，愤怒与崩溃写满眉眼。星号，我根本不会信你们的鬼话，你们就是为了刻意让我崩溃，看我丑态的，他们不会的。他在我与荣战的冷笑里，终于明白，这场局自始至终都是我们精心为他设的。他输了，输给了我，也输给了荣战的算计。被女一问诊，偷龙转凤的是他，以身为饵骗齐明诚现身的也是他。你终究太年轻，又太急切了。你母亲出谋划策，又无你表舅哦不，那是你父亲无他们的从旁向左，你便如囚笼之兽，任人宰割而已。他深如寒潭的眸子里写满震惊。你说什么？荣战笑出了声说，你父亲搞大了，你母亲肚子却不愿负责躲起来，当起了什么游医，辛苦我父亲买一得二，忙活了半辈子。也说你父亲浪子回头，甘愿无名无分，伴你母亲左右，未借相思还，为你谋划，前程却因你而死。齐明诚深斗如筛，不断摇头，不会，怎么可能？若是如此，那我怎烧死了母亲，妹妹又烧死了亲生父亲，很崩溃吗？崩溃就对了。当我知晓我父亲为了你哥，被他亲生的野种都能算计我的性命时，我也是这般崩溃的。若非母亲告诉我谋杀金官会很麻烦，你就该在齐景死的那天和他一起下地狱。你以为我愚钝至极，其实不知你盯上我多日了吗？选在大雪天，便是要周瑶能跟着车轱辘印追上我们罢了。明年秋后才出战，是太师为你求来的，拖着残败的身子和亲手杀光亲人的悔恨，有的日子过会很煎熬吧。齐明诚被如此之巨的信息砸得灰头土面，满是崩溃。是你特意折入我煎熬网，让我生不如死的，怎么可能？我怎会输给了你？父亲说了，你样样不如我愚钝，心软难成大事，我如何会输给你？他眸光一闪，骤然抬头，狠狠瞪着我，咆哮道，星号，是你设计的，是你要害我母亲，是你，对不对？他一副终于想明白了的样子，冲我大喊大叫，我要杀了你，我给你下的毒呢，为何没有毒死你？贱人啊！不管他如何愤怒咆哮，我皆不为所动，因为我那被齐晋轻贱了的儿子，终究活成了他意料以外的样子。这儿天晴了，你该放眼未来，去白鹿书院求学科考才是这，等脏人演的东西以后不要来看了。含笑转身，我踩着一地风霜，与我儿共奔大好前程。三年后，荣战高中榜首为大约100年来最年轻的状元郎。站在桃花盛开的树下，他满身金桂和从容，淡淡一笑，母亲，孩儿不会让你失望的。